台湾话诬赖应该安怎讲？安怎写？不乱。内容是从教育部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示意假造虚伪的语言或文字来陷害别人。例：你唔通空嘴无舌污蔑别人。你不能够空口无凭地诬赖别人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